晚上睡觉鼾声如雷，吃菜吃到吐，胰岛素按时来，但是血糖就是控制的不稳定，控制的不好，那是为什么呢？这类人群要警惕，因为欧萨斯也可能成为糖尿病的元凶。欧萨斯会造成夜间的细胞缺氧，进而导致机体的代谢紊乱以及胰岛素敏感性下降，最终呢导致糖尿病或者影响了日常的血糖控制。先解决欧萨斯，才能合理的控制血糖。夜间打鼾伴有呼吸暂停的人群一定要警惕哦。使用呼吸机有效治疗欧萨斯，提高睡眠质量，帮助控制血糖和血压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吗？后面还有更多的精彩哦，快来分享和关注我们吧。